乡亲平安，欢迎收看今仔日1月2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丹妮。新闻一开始，咱先来关心天气上新的消息。今仔日寒流到位，温度是一个手就降真济。拜二、拜三会上寒，东部以北的低温可能会降到剩7度。气象专家表示，为今仔日烟火开始，北部甲东半部800公尺以上的山区，亲像是阳明山的二阿坪，都有可能会落雪。所以阳明山国小的课后照顾班嘛申请22、23这2天来休低温假。农民早起就到果子园详细检查土地的状况，种植价熟度大概是8、9成，估计一阵仔就使采收啊。希望平安度过这个寒流。也若种老叶农民也赶紧喷叶边的营养剂，加强来防范。寒流来，它会冻伤，也是会冻伤啊。只是说我们只是表面上给它喷一下，给它防冻而已。怕它会在更冷的话会裂果嘛，裂果就是要套成这样子。立冬上强寒流即要来啊，北部甲东北部升转寒，拜1、2日暗时开始，华南云河区东移各地有阵雨，温度增加，感觉更加湿冷。有计这波寒流上低温会出现伫拜2到拜3的透早，尤其到了23号及24号的清晨，会是在最低温的情形。那在这个情形下，在中部以北以及东北部东部的平均的普遍的低温都会是在7度到8度左右。那如果是在沿海空旷地区或者是近山区，可能会再低1到2度。气象署提醒，寒流影响时间较长，请民众要做好防范的准备。专家分析，上新气象资料显示，原本有期的0度线伫西部已经对台北延到桃园，东部也已经来到宜兰。有嘅山区落雪所在，可能向下修正，800到1000公尺以上的山区拢有机会落雪。明天的晚上到1月24号是温度最低点发生的时候。今天看到最新的资料，看起来雪线明显的下修，在高度800到1200公尺左右的山区啊，其实也有机会下雪哦。专家分析，后续又爱注意冷高压南下范围，加水汽深速度配合这上低温。以阳明山离主边为例，就算到时无够落雪条件，也至少会有水井加落比雪情形。记者综合报道。伊用这届寒人上强的寒流，新北市长侯友宜昨昏暗时带领市府团队去新增的体育园区，希望家友会当接受安置，去中途之家大，或者是去有甲新北市府签约的旅社。平安度过寒冬。今天来到新庄，看到有很多的街友都还是在街头上。我们特别希望他们到我们中途之家指定的饭店，我们好好的避过这个寒冬。希望他们每一个人都能够平安。市府团队提供被仔、寒人的衫、喙暗，还有有小包甲食的等等的卫生用品，或者的家友，嘛希望因会当接受安置，度过寒冬。针对独居的坐伙人、弱势家庭，市府嘛提供寒人保健相关的资讯。提醒时代，在使用航路或者是热水器的时阵，都要注意线路安全，保持通风，以免一氧化碳中毒的情形。政治的消息，咱来关心国民党派韩国瑜甲江启臣要选立法院长。不过，即马立委鲍坤基嘛想要来争取，佮召开记者会回应民众党的诉求，要甲民众党邮票。针对这点，韩国瑜是无评论。也拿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强调讲，韩国瑜甲江启臣会坚定继续拼落。直球对决，直接彰显全国基层百姓小草的民意。签国会改革承诺书，国民党立委鲍坤基大动作伫花莲召开记者会，目标立法院正副院长这局，党内要推派的韩江配、韩国瑜甲江启臣。如果傅昆萁能够有机会来担任国会的领袖，18个月内没有完成国会的改革，就应该要辞去领袖的职务。鲍坤基提出国会改革5大重点，其中立法院各项经费透明、健全听证甲调查权，拢回应民众党提出的诉求。佮鼓励该提起草案的力量，邮票的意思相当。不过韩国瑜无看伊，甲江启臣各再请马委争取支持。个别委员他们的一些行动，我们不予评论。在野的所有立法委员团结起来，形成一股强大的监督能力，非常非常的重要。
中华立法院最大党国民党要摕院长的宝座，不过看报昆奇恐惊引起另外一场争夺。党主席朱立伦搁再声明，韩江培一定会坚定向前行，无正面回应是毋是抗退步。敢若讲22党团成员谈话会会展现团结。身为立法院关键少数的民众党会支持倒一边，也持续的观察。看起来到现在为止，只有傅昆萁有公开回应，所以我们希望说，凡是要选人先表达他愿意支持国会改革的意愿，那我们再决定说我们要支持哪一边。党团会议员会决定我们共同来支持谁，不管哪一党操盘都是党团在操盘，不是要选的人在操盘。若是民进党团规划29党团会议，通过继续杀游锡堃、蔡其昌连任，23是举行新科立委共识赢。这两场会议，现任副总统、民进党主席，也是总统当选人赖清德，会亲身到立法院出席，创下历史上头一例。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的前友邦陆路，甲咱断交，挖向中国。今嘛，佫传出咱国另外一个友邦土瓦路，有可能伫咧因月底大选结束了后，换甲中国建交。咱国外交部表示，台湾自来都拢真珍惜这份邦谊，而且会继续加强合作，防止中国渗透。到25诺鲁宣布甲台湾断交转向中国了后，外媒澳洲人报最近报道，台湾太平洋友邦图瓦鲁的驻台大使潘恩纽，伊讲，烦恼后礼拜大选过了后，图瓦鲁也有可能由诺鲁转向甲中国建交，等于是甲台湾断交。土国朝野也在我国顺利完成民主选举后，致贺总统及副总统当选人，并重申持续坚定守护两国邦谊。台土两国关系建立在自由、民主、法治、人权的普世价值上，双方珍惜彼此的坚定友谊，未来也将在各领域中持续强化合作。中国要伫2019年用建设人工岛的方式，要来拐国土渐渐去海水淹去的图瓦鲁，迄个时阵互拒绝。不过即马传出中国佫以类似的手段诱惑，对台湾进行外交孤立的意思相当。透过挖台湾的墙角，对我们施加政治压力，那进行外交孤立，这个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与美国还有西方盟国在太平洋地区的对抗跟竞逐，中国也尝试在太平洋地区建立它的海外基地、海外军事基地，那并且强化跟这个区域的岛国合作。学者表示，这除了是对台湾施加压力，嘛凸显中国伫太平洋地区的扩张，也甲对抗美国的态度。同时，美国伫太平洋地区的重要盟国澳洲，原来会干涉在内。中国去跟所罗门群岛建立外交关系，未来如果中国去强化这边的关键，它就可能可以作为去切断美澳联系的枢纽。澳洲实际上在去年11月也有跟图瓦鲁签署一个友好协定，那它实际上也是有意巩固这个跟图瓦鲁的这个关系，避免它可能在未来倒向中国。学者认为，新政府需要外交战搁再加强，第二是外交甲维持邦交国这个层面得到平衡。外交部是讲，台湾会甲太平洋友邦一甲理念瓦近的国家深化合作，严防中国渗透甲野心，阻止威权主义伫印太地区或者是全球的扩张侵略。记者综合报道。各位乡亲，咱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寒流到位，各地拢是寒死死。气象署针对全台湾11个县市发布低温的特报，咱做伙来看分图。为今仔日开始到拜三，各地拢会真寒。新北市、基隆、北海岸可能会有持续10度，或者是10度以下的情形。今仔日北部甲东北部规天是较湿湿、较凉冷的天气，日下气温会持续降低。北部过头了后，气温会降到差不多10度。不过，伫高屏地区，中昼迄卡岛高温也是有伫咧23度至24度左右。若中南部早暗的温差较大，提醒民众都要穿好少。另外，伫咧落雨方面，北部甲东北部拢是落雨天。基隆北海岸、东北部也有大台北山区，部分的所在可能会上大雨。若伫咧华东甲中南部是落短暂雨。为拜三开始，各地水气都会渐渐减少，到拜五天气会较烧热。不过，北部甲东半部也有中部的山区，也是有短暂阵雨。各位乡亲，接来咱做伙来看今仔日早报的重点。咱先来看《中国时报》。美国受到北极冷空气的影响，为这个月12开始，强烈风暴甲增加气温，和部分地区创下低温的纪录。到达至少造成89个人死亡。若伫南半球澳洲的西部，部分的所在日受到极端热浪的侵袭，气温是得较50度。
而且这个极端热浪的警告会依7到23。再来，咱来看联合报，富士大基因定数 NGS 今年会纳入健保，19种癌症的检测有健保给付。健保署长赵忠良讲，每一个得癌的人，每一种癌症，一世人会当使用健保给付一届，上紧在5月份会来实施。再来，咱来看自由时报，根据教育部中小学的统计，全台湾合作中正国小、中正国中的有25间，因那合作中山国小、中山国中的有22间。教育界人士就表示，会以中山或者是中正正做学校的名，大部分拢是有疏导时时空背景的因素。因为咱台湾民主化了后，新的学校号名就变甲较多元化，就无阁出现这两个名。昨天是学测的第2天，是考英文、国文，也有写作。英文的题目有老师认为讲是真多元，而且甲生活情景嘛真搭吧，会当考出学生的程度。因那国文这科是这届文言文是占45%，有老师认为讲这届难度算是中坎的。另外，在学测的头1天，有传出高雄做赢高中的考场，前个写是提早1分钟单，嘛因为安尼提早收考卷，有学生就感觉讲，虽然是差1分钟尔，不过嘛是会有真大影响。大学学测第2天，全台将近12班的考生参加，早起就来到考场，对着学测头1天的数学 A 考试。高雄中亚高中考场发生前个写提前单收考试单的情况，台北考生认为差1分钟也有真大影响。只有他们出现这样的情况，好像要全部重考，好像也有点怪怪的，为他们感到可惜。毕竟少1分钟，确实影响蛮严重的。如果发生在你们身上的话，我会觉得难过吧，因为1分钟感觉对了还是可以写很多东西。早起英文课，高中教师认为讲，处在真多元、瓦罐生活甲丰富心智，题目有鉴别度。写作方面也是以图片引导写作，考生应该是袂歹发挥。大家都好发挥的题目的话，对高分组的同学来说，那你要能够胜出的优势就在于，那你怎么样可以讲得比较好？当然包括你是不是马上可以想到一些漂亮的字词。国文综合考试方面，文言文比例大约是45%。高中的教师认为讲，这个困难度拄好，兼顾语言甲高层次活读的能力，也瓦管生活甲社会情形，也有流行电影的题目。因那国文的写作，知性题目各款是标签，爱学生分享对标签现象的看法。另外，正义题目康胖的联想，爱对心灵的生态写到人生的感悟。2个大题分别检测的是统整判断的能力跟感受抒情的能力。你只要仔细的阅读题目，然后看清楚字里行间隐含的暗示或是限制，依循它的引导作答，就可以掌握写作方向，不会想不出来，不知道写什么。另外，这摆学测有部分的学校反映，大考中心甲中大型高中的考生拢拆分到2间学校，加上有学生选徛在附近的考场，所以老师爱伫各个学校撞来撞去，希望讲未来会使调整这个考场编排模式。只有某一个班，那其他大部分同一班会在同一个考场。可是今年分出来的状况，每一个班几乎都有部分的同学在附中，部分的同学在和平。分科测验。我们会把班级纳入编配的考量，尽量降低类似情况发生。全台考场第2天的考试大致上正常，理的面对社会组考生为主的数学比甲社会课考试。记者综合报道。因那这届学测第1单有一个62岁姓王的中医师，伊嘛来考，甲一般的高中生无共款。伊讲伊的目标是要考掉美术系。希望会当食做伊做医生遮尔侪年了后退休的礼物。大学学测第2天，真侪考生继续考试，不过既然有一个考生一看无亲像高中生，一问之下才发现已经62岁，甲其他考生比起来真另类。伊是黄林宏，原本是中医师，这摆来考试是要完成考美术系梦想，对考试有信心。如果退休以后能够给自己一个快乐的生活，所以我就想来考看看。题目我有做一些考古题，看起来是还好。伊是家人病院中医主治医师，读过6间大学，有2个学士加硕博士学历。伊讲，一直学习会感觉快乐，因为一件代志为未晓到会晓，伊要甲其他考生讲，学习才是人生当中真快乐的代志。
找到家己的市场，伊即摆学测只会考国文、英文甲社会3科，也经报名选去美术系术科考试。伊讲若考掉咧，就要退休，完成家己学为梦想。我们是没有接收到大考中心特别提醒说我们有年纪比较大的考生那个，对，因为我们就是负责事务，然后考试当天考生来，我们就是依照考生名册去查他的身份。学测宜兰考区即摆有2319岁考生来考试，开70间考场。黄仁鹏是毋是即摆学测年会上大考生？爱搁等大考中心来证实。啊，毋过伊一直学习的心态已经在地方引起未少的讨论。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来关心罗西亚日的时阵表示，乌克兰占领的顿内茨克郊区受到攻击，造成27个人死亡。针对这点，乌克兰是无相关的评论。不过，罗西亚指控讲，这是乌克兰的恐怖攻击。另外，日罗西亚有一间天然气的接收站发生火灾，那亲像是去乌克兰的无人机轰炸的。这本来是正闹热的市场，有真侪店，因过即马看到涂骹倒真侪尸体，色拢变做红色的，家属也真伤心。俄罗斯支持的顿内茨克市长库列姆金伊讲，这是乌克兰军队突击所造成的伤亡。大顿内茨克地区负责人普西林表示，急救人员已经赶到现场，发现专家正在咧收集这边攻击所使用的武器的碎片。俄乌战争拍要到2年，双方伫咧1500公里的战线是无甚大的改变。今年冬天互相拢经远程的攻击。俄罗斯去年讲因并吞乌克兰4个地区，因过俄罗斯并无完全控制4个地区的任何之一。伫即天透早，伫咧波罗的海乌斯基卢加港的一座天然气接收站发生大火。当地居民讲，伫咧代志发生之前，捌听到附近有无人机伫咧飞的声音。这个天然气接收站是俄罗斯上大的独立天然气生产商诺瓦泰克公司的。因讲火灾发生原因是外部的因素。根据乌克兰媒体报道，这件代志是乌克兰方面做的。俄罗斯已经暂停乌斯基卢加港大型燃料出口码头部分的营运。这个港口有向国际市场运输石油加天然气产品的重要功能。目前还阁无清楚会暂停偌久。伫港口外口等待邮轮有偌侪台，对国际能源市场会产生什么款的影响？伫列宁格勒附近地区的关键基础设施已经正在改变状态。安全单位甲执法机关奉命令摧毁任何被发现的无人机。再加上顿内茨克这边市场的攻击案，恐惊会互俄罗斯采取更加大的报复行动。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也那伫中东的冲突，即嘛是愈来愈恶化。以色列20对叙利亚的首都发动空袭，造成5个人死亡，其中4个人是伊朗革命卫队的成员。伊朗的总统是随出来呛讲，因会甲以色列报复。受到空袭的建筑一直清压，现场民众惊甲四界走。以色列当地20对叙利亚首都大马士革发动空袭，互民众真惊吓。يعني حوالي ساعة 10:30 صوت 3 انفجارات متتابعين ورا بعضهم. هن استهدفوا هي البناية اللي جنبنا هون. وتعرف الواحد طاش ولاش. شو الأطار اللي عندك بالبيت؟ كل شيء بلور، كل شيء المطبخ في ثور البناية اللي وقعت طار وفات بالمطبخ عنا. 以色列长期以来伫针对叙利亚国内甲伊朗有关系目标轰炸，特别是去年伊朗支持的巴勒斯坦武装组织哈马斯袭击以色列了后，以色列对相关的打击行动采取更加激烈的手段。英国人权组织叙利亚人权观测站指出，以色列目标是伊朗革命卫队，加称伊朗巴勒斯坦派系的领导人。当时的飞弹是对一栋4层楼的建筑做攻击，造成真侪人死亡。伊朗的半官方媒体梅尔通讯社证实，革命卫队的叙利亚情报干部甲伊的副手，还有部分叙利亚士兵甲伊朗的兵民，拢伫即届攻击内底牺牲。对此，伊朗的总统莱西发出声明，会对以色列展开报复。رئیس جمهور در پیامی جنایت اخیر رژیم صهیونیستی در حمله به یک منطقه مسکونی در دمشق و درماندگی این رژیم در مقابل رزمندگان جبهه مقاومت است و بدون تردید از سوی جمهوری اسلامی ایران بی‌پاسخ نخواهد ماند.
在叙利亚受到空袭的同一天，美国在伊拉克西部的军事基地阿萨德空军基地，嘛受到15粒火箭弹攻击，其中13粒互防空系统拍落来，另外另外2粒击到空军基地，造成1名伊拉克安全部队成员受到重伤。美国官员表示，这个攻击是伊拉克国内武装分子发动的，技术在保护美国在以下冲突内底小听以色列。国际新闻台是唐平玉。过来，咱来看罗西亚总统普丁要来争取连任。不过，伫普丁的竞选总部，煞是出现一个军人因牵手，大声抗议，讲战争争到呾也唔收煞，而且佫问讲，到底当时普丁才会下令，互因翁婿会当为乌克兰的前线赶紧倒来伊的分数边。普丁的竞选总部内底记者为做一连2亿块的中心，打冤家甲真激动。Министерство обороны потратилось. Теперь надо из наших парней все выжечь, последнюю жизнь, да, достать, чтобы они пришли к нам просто кочерышками. А мне чего? Кочерышку, что ли, отдадут? 俄乌战争特别满2冬，为了补充前线士兵，俄罗斯总统普廷在2022年9月宣布实施军事动员令，动员后备军人去前线作战。当地20有士兵的家后，安德烈娃去普廷在莫斯科的竞选总部抗议，而且当场写批要问普廷，什么时阵会搁颁发命令，让伊翁婿倒转来。工作人员苛刻安德烈娃爱替打咧乌克兰前线士兵祈祷，因为因伫保卫国家。听到这个话后，安德烈娃的情绪是更加激动。А я что обратно получу? Что я обратно получу? Безногого, безрукого, больного. А вы не знаете, что там происходит? 俄罗斯为发出动员令了后，这后备军人的家后，就家己组成一个争取互翁婿赶紧为前线倒转来团体，后名做回家之路，嘛显示出俄罗斯士兵的家属对战争无期限的发展落去，感觉生气甲绝望。结合社区北韩外长崔善基结束访问俄罗斯的行程了后，北韩官方媒体日益报道，俄罗斯对北韩支援乌克兰军事行动表达感谢，佮讲双方拢有意愿加深战略的合作。普丁嘛有意愿去北韩访问，北韩嘛讲俄罗斯甲北韩的合作拢符合联合国宪章甲国际法。但是真正去访问，嘛是普丁24天来头一届访问北韩。国际新闻台是唐平玉。来看，伫北爱尔兰这2年，因为政党相当的关系，等于是无政府的状态，政府欠预算，政务嘛无人处理。公营机构的22万的劳工，国不理将带去街头抗议。这是北爱尔兰50年来上大规模的罢工行动。另外，法国警察嘛为着奥运期间执勤的福利，目前当咧罢工。法国国际航空运输的中心戴高乐机场，10日透早是出现警察罢工的问题，延误旅客要1点钟的时间。自执伫的巴黎警察总部的几百个警察嘛警告讲，这只是拄开始尔，威胁奥运期间若无补发2000欧元的津贴，而且另外阁提供国囡仔的计划，巴黎政府就等咧面对一个无警察来维护治安的奥运会。Il va y avoir nos collègues qui vont devoir monter de province sur Paris en renfort. Comment est-ce qu'ils vont être logés? Le coût de la vie qui est beaucoup plus cher pendant cette période. Comment est-ce qu'on va pouvoir faire? On n'a aucune réponse concrète de la part du ministre et on attend vraiment de savoir exactement ce qui va se passer pour pouvoir prendre des mesures concrètes pour nos familles. 法新社消息来源讲，内政部长达尔马宁15含警察的代表会面。根据了解，为奥运会准备5亿欧元的基金，除了奥运维安需要的3万的警力以外，医疗工会、巴黎大众运输系统的司机、街路的清洁人员、才市府的员工，嘛拢为着薪水的问题，正在进行谈判。在北爱尔兰，公部门员工的薪资水平本来就是英国境内上低，2年来，阁因为2大党的政治对立，政府无法度做代志，交通部欠预算，和地方政府无人处理的问题，逼公部门16个工会、22万的公务员，18开始进行大罢工，大家拢行起伫街仔路伫示威，这个抗议的规模嘛创最近50年来上大。Today, we fight for fair pay and pay justice, and we will win that fight. Tomorrow, we continue to fight for a decent society and the long overdue demise of the Tories. Up our workers! 参加这场大罢工的部门有教育、医疗、交通、道路维修和林业服务等等。这嘛，互北爱境内所有学校、病院提供到交通，伫速度来7-8天拢总袂等袂动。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今
今仔日国际上还阁有啥物大代志？带各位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有一只飞去罗西亚首都莫斯科的医疗包机，在飞过阿富汗空袭的时阵，未雷达顶悬安尼消失。根据了解，在飞行机顶有6个人，目前4个人平安，2个人失踪。阿富汗的警方表示，已经有收到飞行机摔落来的通报，目前也唔知影发生的原因，也若相关的细节也会调查。伊朗的好战分子这2天攻击伊拉克西部美军的基地，发射几啊粒弹道飞弹，还有火箭，造成一个伊拉克人死亡，而且可能有几啊个美国人伤亡。针对这点，白宫讲会真严肃来看待，嘛讲会向攻击的团体来追究责任。北韩讲已经有测试一套水底核武的系统。南韩总统办公室的官员今仔日表示，就目前分析的结果来看，测试的应该是某一种鱼雷。不过，以核动力推动这种鱼雷的可能性是真低。针对北韩的讲法，因感觉真有可能是碰风或者是乌白汉的。镜头转来咱国内，在中华电中20半暝时阵，有甲数公司甲地下管线管空气咧做测试，结果车路煞是熊规个裂开，加在是无人伤亡。因那这间甲数公司天光了后，就随紧派人去修理。但通过压力的测试了后，就甲车路给保护好。车辆行驶伫咧马路上，突然间发现头前的车道规个拢破起来，加在驾驶反应紧，还多了一档闪过障碍物。中央关电中镇湾接路20号暗时10点外，路面突然间亲像为地下爆炸共款，毋那拖沙粉规个喷甲路面顶悬，真大声音嘛惊到附近的居民。到底内底损害到什么程度？因为这是关系到咱所有镇民的安全，所以我嘛希望讲新庄天然瓦斯会当将这边的事故处理好势。因为发生的地点真靠近加油站，警消人员马上进行交通管制。调查发现，现场因为新庄加速公司进行管线的测试，敢若是因为人员操作不当，所以发生爆炸。加载无造成人车的损害。加速公司表示，因为管线测试是使用空气，所以现场并无加速外泄的状况。正常的释压是在常用压力的1.5倍，也就是会在我们常用压力是1.5公斤嘛。然后主要是测试2.5公斤，然后刚好压力超过2.5公斤，然后导致它管线从最脆弱的地方，管线的接头去裂开，导致造成路面的一个破损。新庄加速公司21号天也未光，就派大型的机具进行开挖。天光了后，已经找到损害管线，而且开始进行更换。现场损害的路面差不多有3平方公尺。等加速公司更换管线，而且完成压力测试了后，就会修复路面。记者中华综合报道。在苗栗有一个77岁负责人，伊骑倒摆煞熊插入去车路的内底时要倒弯，后壁骑车的民众袂予反应，全呢直接落落，不幸过往。穿红色外套线路的混人骑机车经过苗栗后人新港3路一路口，无注意后壁心受车，就直接对车道上外边切入来要倒西，后壁同方向4路这骑机车的人袂火闪，直接弄起去，2个人拢摔倒伫涂骹。这段声，阮个囡仔拢嘛走出来。意外发生伫19下晡2点外，民众听到烧弄声音真大声，拢出来看，发现这4路骑车的人已经无任何反应啊，赶紧通报119送病院急救。卢姓骑士伤势严重，送往医院急救。罗姓骑士经检测无酒驾情事。这4路骑机车的人主要因为伤势真严重，急救无效，宣告死亡。另外，同一天暗晡5点外，中华139县道也发生一个车祸，轰弄到骑机车的人，同时也摔落去3公尺边坡。他有爬上来吗？救护车到现场时阵，受伤这骑机车的人已经家己爬起来啊。虽然人真清醒，也毋过因为正脚甲正手拢有明显的伤痕，救护人员紧赶紧甲伊指挥包包的，甲伊送病院救治。自小客车在该处回车时，与直行车彰化往南投方向直行发生碰撞，造成普重机车失控，跌落山沟。警方讲，这车祸是轿车违规来挡西，后壁共向机车被火动直接甲弄掉，加在骑车的人摔落去边坡了后，无造成更加大的伤害。警方也提醒开车的人，西弯也是挡西，拢应该注意后壁车流的状况，并且依照这个标志标线来开，避免意外发生。记者综合报道。
去年交通的问题是引起各界关注，甚至是发起提倡行路路权的游行。昨天行人零死亡推动联盟是正式成立，要来拍拼推动交通的安全。第是民国80年左右的台北市归景道行人零死亡推动联盟讲，甲即阵比较，部分地区近年对有人行道变做无人行道，根本是退步。在民国80年代的道路，甚至是比较好的规划，就是还有实体的人行道，还有路缘，还有右转的车道。但是到同一个地方、同一个地图，现在的图资资料库它反而是没有的。联盟认为，对交通的设施和安全意识拢有真大进步的空间。加国交通相关团体成立零死亡推动联盟，未来推动交通的座谈、举办应对活动、甲工作站，也计划参加政府交通部门的会议。因为车祸事故，司机查某囝伊爸爸也来到联盟，并且对即要上任的总统热情的话话，呼吁一定爱甲交通安全纳入未来施政的重点。那不然现在其实人本交通是一个非常小众的东西啊。对，那我们可能要把这个同温层再渲染开来。交通安全基本法已经立了，但是这个安全基本法立完之后，它以下的作用法到底是什么？作用法，然后还有行政规则、法规命令等等，到底是什么？这个目前还不明确。担任培训公司的交通安全促进协会指出，尽管去年政府开始重视行人安全的议题，也完成道路交通安全基本法的立法，不过依然面临挑战，像是穿衫改衫的道路设计改善，抑个伫交通文化中形成多种车流的强化。政府应该甲民间团体力量合作，一步一步行向零死亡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劳动部最近公布工课场性骚扰防治相关的准则，若是无代无志掠人金看，嘛算是性骚扰的范围。不过，有民间团体认为讲，这条恐惊是真好提出证据。不过，有伫内底要适当提醒大家，这种行为可能会触犯工课场的性骚扰。性骚扰无性别年纪的差别，每一个民众伫生活职场拢有可能拄到。劳动部最近公布工作场所性骚扰防治措施的新数，也有定改办法定准则，甲无适当一直上嘛，就做是性骚扰的样态之一。那零次的部分是这次加进来，是要综合判断的其中的一项，任何举动一定是整体来关照。如果发生了有相关的申诉的时候，有专业的调查的委员会去做相关的进一步的查证和处理。劳动部表示，性骚扰有主观加客观的因素，除了特异性、跟换性、宽细性这的性骚扰，准则内底嘛明定应该斟酌类型甲样态，包括到无适当一直讲上这个行为，这拢有可能触犯这场性骚扰。啊，不过是不是成立性骚扰，爱搁看个案事实来认定。是只有言语上或者是态度上的这样子的东西会让人家认为说你是在性骚扰，而是你整体的就是给人家感觉它就是一个敌意的环境嘛。以前没有被列入，所以你根本就无法申诉。但是我想把它列在这个样态之一，很重要，其实真的就是一个教育跟一个宣导。副团表示，无适当一直讲上可能认定无简单，建议要有应该用的实例做参考。劳动部表示，为了保障性骚扰被害人的权益，新修正的性别法有关这场性骚扰防治的相关制度，会伫今年3月初8上路。所来除了有性骚扰防治手册，也有新版的事业单位工作场所性骚扰防治措施新数，甲定改办法的范本，互雇主通做参考。若做是恶意乌白申诉，雇主原来会当对申诉人进行适当的定改处理。记者综合报道。中华邮政伫去年营收是15亿9500万，创下新高。为了减少人力的支出，所以因整合人力。不过这嘛引起台湾邮政产业工会不满，因控诉基层的工时增加，工作量嘛变大。针对这点，中华邮政是讲，这是因应骹手的调整，透过均组化来平衡工作量，所以会好好沟通了后，才会推动。无论出大日还是透风落雨，邮局的邮务人员总是伫外口四界走动，真辛苦。不过中华邮政去年营收干15.95亿，创下新高。为了节省人力开销，即马传出中华邮政要推销道地均组化整合人力，引起台湾邮政产业工会不满。我们每天假如说有10个人要来跑10个区段，但是群组化今天找8个人出来
跑10个区段，本身你要做你的区段，你还要再去分担另外那2个区段，造成我们同仁在外面投递时间拉长，你在外面所遭受的热伤害也是会加重啊。工会表示，公司伫营收降低情况下，只有为生钱做起，因为土地均组化无一个标准，例如有一寡均组10至20个区段不等，各甲每一个区段分配时间无同，一定会造成伫外口投地时间又长，工时增加，也会造成投地时间变作无固定，有当时收会到邮件，有当时爱去就领共领，严重影响民众的权益。无纸化的部分邮件量是有在衰退，那我也不是见解人，应该是工作适当调整民主化的模式，都是先沟通过才是一步一步实施，不是说没有讲就直接实施，不是这样子。中华邮政表示，为103年开始，部分责任中心局甲邮局逐步采用投地均组化，甲附近几个投地段整合做一个均组，是采用循序渐进。有这种的调整是因应人力调度的需求，让大家的工作量尽量平均。嘛已经要求各单位，若说要推动投地均组化，爱看所在，甲工会沟通并达成共识，再来推行。记者综合报道。伫高雄港有几个码头，最近这几年转型做商业甲观光。过去长久以来，正做金门、偏湖、宝汇、罗回16至18号码头。2019年，因为中央甲地方的意见无同，所以开发全咧冻点。为着要活化这个旧码头，伫新增的时阵，因应温室的阿比亚会转来高雄，重新开放16至18号码头，而且按算伫咧新增了后来招商，促进观光。大人甲囡仔为黄色的球池做伙欢迎阿比亚重回高雄。高雄市政府日下晡宣布，春节期间唔但干那黄色阿比亚转来，要搁开放16至18号码头，布置大型游乐设施，要搁创造观光高峰。有2只的黄色小鸭，所以我想，观光局跟市府团队对于会吸引的人潮相当有信心，希望渴望可以超越10年前。高雄港16至18号码头做往回金门、偏湖、线10回部分码头已经20多年。2017年，市政府甲港务公司成立土开公司，准备开发16至18号码头。不过，2019年却因为中央甲地方意见无共划停，甲去年10月才请业者签线开始征地。离到了过去那里21号码头，去年的时候，市长就我们启动了招商活动，可以提供很新的商业行为。我近旅运中心本来正旧的16至18号码头已经整地完成，占地4.4公顷，一定3月了后招商。不过用途要对旅运中心做观光，也是因应5G AIoT 发展高科技，民众往哪有想法？让民众亲水啊，然后看到美丽的风景，就是这一块不要浪费。希望说能够再增加一些艺文活动的一些空间所以也会搭配的配合整个遥安2.0的开发。来进行。话无讲确定，但期卖回应现阶段会先沿海护民，开放民众休闲。港务公司嘛表示，相关招商事项会甲高雄市政府共同研究，全力配合市政府的开发规划。记者综合报道。秋冬收成了后，农民休耕换种花，这嘛叫做观光的好所在。中华今年到8乡镇规划花海相关的活动。然后彰化市嘛推出会当家己做布袋戏红的体验，希望予大人囡仔拢会讲算甲真欢喜。规大片的花海，成袂少人来遮翕相。一般农民收东线拢会休耕也立肥，立肥开的花蕊，即阵也正做各地头的特色景点。今年彰化市的花海除了互民众赏花，佮有安排布袋戏红的 DIY 活动，邀请去红仔大师饲盐轻的后代，来教民众安怎用环保材料做出简单的红仔。因为咱即摆小朋友较无机会接触咱的布袋戏红仔，透过这布袋的 DIY 活动，和小朋友实在安怎做布袋戏以外，咱就是教小朋友知安怎画边呢？1547，我就操作一身布袋戏红仔。参加活动的大人囡仔认真听老师的指示，先做红仔衫，然后画面、染头毛。会少人是头摆做红仔，拢感觉真心熟。都来遮带囡仔来体验看卖安尼，足趣味的啦。传统的布袋戏啦，大家较早咱有布袋咧看，即摆较无咧看咯。是大人都会看布袋戏，嘛互因知影讲布袋戏好看。
布袋戏红仔的老师表示，做传统的红仔，爱先为粗胚去红仔头、豆豆啊、丝仔个，再个彩绘、画面等等，需要真侪功夫。即便规划简单版的红仔，后面将对布袋戏有基础的人物，买当学安怎让布袋戏红仔，培养大众对布袋戏的兴趣和传统文化走入生活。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家己伫1937年的时阵设立的国家广播文物馆，这是日本政府做心理战广播的所在。即马文物馆展示迄当阵的设备，要互民众来参观，而且认捌这历史。国家广播文物馆的导览人员详细说明水冷循环设备的功能。这套负责降低电波发射机的水冷设备，伫日本时代迄当阵是上好的科技。这届国家广播文物馆透过举办展览的方式。头摆开放，互大家来参观。如果讲即下上届先进的科技是即个台积电的2奈米吼，伫咧昭和15年的时阵呢，最先进的科技就是这个水冷镜的这个系统，因为呢，咱这个真空管会发热让真空管可以冷却以后呢，它的讯息才发得出去。国家广播文物馆指出。2楼的电波发射机甲1楼的水冷循环设备，是迄当阵日本伫第2届世界大战时，向中国东南亚放送消息的主要设备。这届展览就是要让民众知影日本时代在面向放送所扮演的重要角色。它是一个中波的发射机，这个中波发射机呢，跟这水冷却循环机组当年是一体的可以把讯号往这个东南亚、中国大陆发送那这个。今天透过这个展览的话，我们可以认知了解到，中央广播电台的一个时代的任务。这物件拢真正有够古董的，有够稀啊！你敢知影？这根本个找无当找到这种物件，所以我若有闲，我拢会做爱来这行行打打的。这届展览除了展出过去唔捌互人看到的水冷循环设备以外，阁有邀请导演用拍影片的方式访问以前伫遮工课的工作人员，希望把这个历史记录落来。互来遮的人更加了解国家广播文物馆的故事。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咧讲英国王室历史的影集《王冠》，今年12月搬刷。伫戏剧内底用的道具会伫今年1月底展开1礼拜拍卖活动，而且伫拍卖进前嘛会摕出来做展示。其中包括戏剧内底戴安娜王妃以穿的洋装，也佫有仿的黄金马车。世界家真水的礼服摆几排。边还有正野目的黄金马车 ，Netflix 热门影集《王冠》最后一季结束，剧中的道具要进行拍卖。这场展览就是道具拍卖进前最后一摆展示出来。This isn't just any auction; it's a really special auction, and it's been over a year in the making. And we're selling the props, the costumes, the decorative arts from all 6 seasons of The Crown. 简单连身裙配合布丝加雕瓦做的头饰，比俄罗斯香水公主的玛格丽特公主剧中角色就是穿这套婚纱行入礼堂。还有乌色的加显坎到肩胛头的洋装，是向戴安娜王妃1994年穿的复仇之裙致敬。剧组佫用戴安娜王妃的健身穿插做基础，佫重新设计印有哈佛大学志向运动风的衫。Wardrobe department got in touch with Harvard and they recreated one with a scoop neck just for Netflix, which is really nice. It's a really it's an original piece but made more recently rather than the 90s. 除了王室成员角色相关的道具，甲已经过身的女王伊丽莎白二世有真深的军情关系，前英国首相丘吉尔，其内底伫个帽仔解剖镜也是拍卖品之一，首相官家大门也一定爱看。There's facade number 10. There's a reproduction of St Edward's chair, the coronation chair, which of course, we know from watching King Charles being coronated. 英国王室成员的穿插加使用物件，常常吸引全球民众受赞誉，也让影集王冠用的道具受到注目。拍卖公司负责人笑讲，甲珍贵的仿制黄金马车比，要在道具箱内底的上面，在日常生活当中使用，就真方便咯。公司新闻，刘安编译。来看开业超过120年新加坡的西天园饭店，头一代创办人伫19世纪尾为金门迁徙去成都，目前是汤和43岁第4代传人。除了持续雕刻的技艺，嘛创新经营的手路，结合旅游的体验加文化教育，来打造新的经营模式。
新加坡的西天恒福店外观正平凡，这间店有超过120年的历史。除了卖家客制手雕佛像，也回收破损的雕像。第二代传人陈水莲已经92岁，拢是招魂的手，伊原正流烈。伊将上色的面粉纸磨做细线，伫鉛笔大细擦壳顶悬细几啊链，佮将线粘伫木雕神像顶悬，用毛笔一笔一笔精准固定，做出的刺绣效果自然佮有路。18岁结婚，每天就看我先生做工啦，坐在身边看啦。作为新妇，陈水莲为到三港先生，到支持西天恒半边天。几年进前退休了后，由后生黄耀华接手到即马，完成一尊手雕的佛具，差不多需要1到3个月。平均卖差不多大票3万，受自动化生产技术的影响，机器生产的佛像费用无到1/10。佛像事业为全城影响落车，陈水莲感叹机器失传的危机。知影孙仔黄志勇愿意继承，可以是真安慰。以后就传给他去做咯，一代一代传下去咯。他也是有兴趣就可以这样做咯，哦，不能勉强这样了哈，43岁黄志勇已经是新闻记者，自2017年等于故乡，甲兄弟共同继承西天园。伫店内大汉的黄志勇，深深知影信仰稳定人心的力量。以换回笔工具，用另外一种创作形式，留下家族的印记，继续记录手雕佛像的历史。It was not something that I woke up and say, okay, I'm going to take over my grandma's shop. It was more like a nagging feeling at the back of my mind. Because the fact is that if you don't do anything, the shop dies. It's simple. 三代斗阵研究佛雕技艺，同时黄志勇也创新经营模式，甲大小平台合作推出佛雕课程体验，提供海内外游客有佛像雕刻的文化历程，同时开囡仔工作坊，和宗教文化传统向下卡定根，佛像历史用世代传承。We can find a system and a structure to make sure that this shop can carry on for another 100 years. We want to have that key person risk where we depend on the next generation. 公司新闻丁小芬评价。天气报你知，咱做伙来看今仔日各地温度。北部地区上低10度，上悬14度；中部地区上低10度，上悬18度。南部地区上低13度，上悬26度；东部地区上低12度，上悬22度。咱来看外岛地区，高度至18度。这2天会加真寒，提醒民众都要记得穿好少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早起新闻，我是丹尼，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